大家好，我是安德，我回来了。这是直接用影片方式来开箱的，我这样投影片的。因为当时制作投影片的时候，真的是很难去制作，可能是找不到适合的，就直接把它停掉了。对，然后现在可能就直接用影片来把它重启开箱，把它慢慢的重启出来。嗨，大概脸书在停摆的时候也是在继续更新当中。所以不用太担心这边。不过在影片之后呢，也是会继续把它其他没开箱的补完，慢慢的补完，就一个开箱完。不过先以最近购入的玩具为优先，开始开箱，旧玩具还是会的。哎呀，这是开箱重启，第一个就是这一只假面骑士 Ghost， 这个它已经出了一阵子的玩具吧。对，它是假面骑士最新的作品之一，还蛮好看的。时势延婚，好吧，这是它的包装盒子，跟最近的没什么差别啊，因为都统一改成这样包装了，不像以往都会有每次都有自己独特的包装盒子，但是蛮不错的啦，对吧？统一化太多复杂性，这样看上去感觉不太好看，我是论这样不太好看。这是主角 Ghost 安魂，什么叫安魂呢？因为主角他死掉了，没错，他已经死掉了。他在18岁的时候就被眼魔杀死，但是后面因为要凑齐12个眼魂才能够复活，12个就是不同的伟人的灵魂，大多都是一些经典的一些人物啊。像是宫本武藏、牛顿、织田信长一些牛顿，不，讲过了。牛顿还有谁？爱迪生，还有比利小子，一些各种没听过的人物都出来了。这是历史人物大集合吧？他们的形态都是以外套呈现。对，这次形态也是有外套的方式呈现，不像跟以前不一样。以前是轮胎嘛。轮胎、戒指什么的，卡片，对，这是用外套，超帅的，我用外套，商品化一定不错看。Ghost 的主角安魂就是自己的灵魂去诠释。不过在这期间，主角都是以鬼魂方式来演出，时不时会有一些漂移或是瞬间不见的一些场景发生，还蛮好笑的。但是在有一次真的是凑齐12眼魂，但是复活的却是别人的妹妹，婴儿骑士的妹妹，就是帮助别人嘛，自己先把一边去，那个是妹控，好吧，这不是重点。OK， 那 Ghost 的玩具当时也是相当期待，不过现在是非常失望点是蛮多的。这也是在可动性就是非常的大败笔啊，下半身完全 OK。可动性，哇，高成什么样？很好，可以做蹲姿，蹲下来，好吧，应该是可以做，应该，好吧，勉强做出来了。我上半身就死了很多关节，因为我猜应该是素体关系吧，其他都是外套的关系啊，对。腰部地方就根本就打死了，他不可能给你转的，不能转都不能转。这样子的发生，我很担心，就是后期的一些形态角色都会有这种问题发生，因为这是非常讨厌的一个败笔啊，腰不能动，很多动作都会卡住吧。第二个点就是这边，你看这边外套的肩膀这边，它是有一撮起来的。在举的时候呢，它会这样，感觉这样，好吧，好像被我凹坏。我平举的话，它会这样卡到，对，没错，它会卡到，只能这样举。你必须特意给它凹一下，才能举。最高就平举就这样子，双手都是一样的。只能这样，哎呀，掉了，
好吧，好像被玩坏了，也不会很严重了，还好。其他部分呢，头部，我这样计划有缺点就是很大的伤害玩具的就是它会凹到，而且我怕有断掉的现象出来，所以我尽量都不会去大力给它凹下去。所以刚示范的时候，那是很恐怖的，断掉就它是软胶部分，软胶啦，但是还是有断掉风险在，就是不太去敢动它。头部呢就还 OK 啦，可以转，把螺丝旋转。但转的时候呢，你的脸会被外套卡住，还有这样滑上去，转一圈再滑过来。这点就像小失望了吧？好吧，细节度还是 OK 的啦，但胶感真的是有点重，塑胶质感，但是分膜线什么的看得出来就整体上就是整体来讲就是不怎么好啦，不怎么好看。分膜线什么的，这个外套呢是偏硬的软胶，硬软胶吗？我不知道怎么说，反正就软胶就对了，对，软胶。看我讲这个词有点好急，没关系，应该听得出来吧？好吧，起码这样可以凹，可以这样飘来飘去。腰带部分，烟魂有做出来，不过这不能开，只能这样看而已。但是有地方很酷，就是它要做细节做出来，拔掉这边有个非常有点吓人的细节吧，有个裂牙齿，一嘴裂牙，感觉可以把什么东西吃掉一样。我好像这个东西好像还没有解释清楚是什么东西。我是指细节的东西哦，不是胶带的东西，这个细节度的东西。我应该不怎么重要吧？纯粹机械那种零件那样的，应该没什么好讲的。还是很期待，还是有点想知道是什么东西，把那种东西玩就对了。配件来看的话，其实是非常的稀少，对，就这样子而已，单单就这样子。手势就总个手势有3种：握拳、张开的，然后那个是握武器手势。握武器的呢就可以有动这样，然后这边就有个么好吧，么字形的设计，么字形的口袋。啊，武器对应是这个长方形柱体吧，可以轻轻的卡上去。OK 就好了，握得还蛮紧的。OK， 我这次武器也是在制作上还是我就觉得蛮用心的，是它可以直接变换形态。不像以前的话，可能就直接给2把形态，就这样子，一刀一枪的。现在本来学聪明的，直接让它变形了。对，只要这样弯下来，这边不能弯哦，只能弯这边。拿掉这个。好，这样子枪模式了，这个很简易的就变形了。真的是很不错，看这把武器变枪的话，我真的蛮喜欢的，超帅的，好吧？像这是它的头帽子，外套的帽子。这种替换呢很简单，先把这个拿掉。这边有个卡洞哦，有卡槽，是来卡这个的。然后头部呢卡哪里呢？就直接把这边投一个零件给掉，开脑洞了。没有一个洞在这边。这边帽子里面有个卡棒，看不出来，卡上去。Ghost，OK， 好了，安魂形态啊，有掉了。之前有看到说这个有人有这个通病啊，没想到我自己也遇上了，唉，这个真是不幸啊。他戴帽子真的是还不错看，蛮帅的，很少有骑士会穿外套戴帽子的，戴帽子的就那个C卡大叔啊，那个骷髅头那个，看根本就是潮啊！
这就是不一样，这是年轻小伙只穿外套，嗨，其他就这样。可动卡住的话，我看爱到性不会这么高，大概就只有左转 OK 的，因为少了那个东西要卡住嘛。只是往上的话，往上就可能会被这边顶到了，但是还可以啦。忘了说这边的零件是透明零件哦，这块是透明零件，它不像其他地方直接印上去的，那就变得不一样了。好，现在看这是特点，游流仙，没错吧？名字对，游流仙，名字我搞不定。他的这只角色呢，有点像是仙人的分身吧？是他分身吗？我也不太清楚了呢。就可能时常在主角他们身边围绕，或者帮助他们解决问题的一个小角色，很像眼珠爷爷。他是眼珠爷爷，怎么可能呢？超级像眼珠爷爷的。OK， 好，它可动性就是零的啦，就只能依靠支架的点这样转动而已，头部不能转。可是他剧中头好像也没转过吼，对，好像是，这个可以拿掉，不过还是把它拿掉好了。这张说是蛮可爱的一只小幽灵，超可爱，超喜欢这特点的，就好像办丑角方式出现了，是那个小跟班，他也不算跟班，其他又来了，注意这是构成的通病之一。我看过有很多人发生这件事情的，因为这个我这样拔掉，它是正常的，算正常的，不是什么我再装上去就好了。它也不是说什么一拔就掉那种啊，当没说，好吧，就这样。其他细节度倒是还不错看，对，还蛮帅的。当初有被抛，他很像死侍。真的是因为这两个人关系吗？我的眼睛是又大又圆的护目镜，黑护目镜，真的是很像，多这只脚。当初看到这只脚，真的是感觉很反感呢，因为感觉很不搭这个脚，很奇怪。然后之后你就开始慢慢适应，就干这只好帅哦，这个脚非常好看，真的。独角兽，然后在 Space Star 也是蓝色那一只，它是2个角，哇，更猛了。到后面也是那一只 Ben 10吧，这边就不一样了，到时候再跟大家介绍一下。武器的话，只要把手拔掉就好，不爽。好，那变战2吧，变骑士人，我把它找个1只过来。死了是断只手，复活的时候也顺便把它复活起来。OK， 是这样子，轻轻卡上去就好了。就这样，很帅气的，开始砍怪啦。但是这次有个东西真的是很失望，他没有付，就是很失望的东西，他没有付出来，就是结印的手势。对，结印手势这样比吗？不管怎样比，它是结印手势。结印手势可是在构思当中非常重要的东西，算重要吧。而摆 pose 的时候可能需要那个东西。当然，这个东西当然有在宫本武藏魂有出现，啊，8月魂商派送，对，宫本武藏魂。那个形态也是大家最熟悉的之一，双刀流，红色，超帅，这样，好简陋啊。其他部分就没什么了。Ghost 的东西就单纯那几样而已。后期有机车，可是机车我不会购入，真是太丑了，我不喜欢，太丑我就不喜欢了。他就没机车可骑了。被杀。这次 Ghost 当中，跟 Ghost 的影集，我很高兴，他们歌曲的唱将竟然是气质团，就是气质团，对，那个发型跟
跑进去跟爆土出那种飞机头，超帅的，哈哈，还不错听啊，给大家听听看，叫什么？我是故我在吗？汉字讲上去好像这样子，中间要穿插一些日本文字吧，不知道翻译过来是不是这样子，我也不太确定了，也给大家听听看，还不错听，大家蛮推荐这一支。我说歌曲，不是这个玩具，当然是这支，我还是大家蛮推荐这支的啦。我说这支不是主角，真的太可爱了啦，爱不释手。小可以滚一边去哦！我这次我就足够了，足够玩很久了。小鸡了，飞来飞去，说可爱真的是非常可爱啊！是啊，没错，真的太可爱了。那这次开箱就到这边了吧？那东西介绍的可能大家都讲完了，应该听得清楚吧 ？OK， 好，就是这样。希望就是大家喜欢这次的影片开箱，后期也是这样慢慢。开箱了啦，不用投影片的，麻烦死了。我会懒去制作投影片的，时间不够我用。好，希望大家喜欢这次的开箱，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